你很幼稚，没想到你也有洁癖啊！所有脏的东西我都讨厌，你也没干净到哪儿去。 这次我就假装你不是故意的，下次如果再开这种玩笑的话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那如果我是故意的呢？我就是想看到你这种名牌西装上面沾上一点灰尘，可以让你知道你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干净。这里的一切都跟我没有关系。 如果你想折腾，我随你的便。你现在想怎样？你是想对我进行道德审判吗？还是因为你喜欢我老婆？不可以吗？喜欢她，你不够资格。我是没有那个资格，可是不是因为你，是因为她人太好了。